合作谈稀碎，老板还要给我涨绩效。接下来让刘大壮具体介绍一下我们的方案设计。好，老板。我们的方案呢，主要是突出。谈这么多项目，还第一天这么别出心裁的方案介绍吗？实在不好意思啊，他可能有点不太舒服。刘洋，你来。啊。你玩的是什么啊？没什么，这方案不是我做的，要不还等等吧。王总，快来不来？应该快好了，要不您再等一等。啥？让他知道。哪儿呢？啊，这啊啊啊！给你。拿。那够手我那咋办啊？快点快点，你理我。哎，刘洋，你滚。 A few moments later， 倒霉了，你们怎么了？刘洋，不是老板，这不是你想那样的。我这不管怎样，关键时候掉链子，这个项目要是黄了，你们两个就选快走人。我这不是故意的呀。啊，我怎么了？开着会玩游戏，你还有脸说了？对呀、啊，怎么这么热闹？哎，那个开会玩手机，在这挨训呢。哎，对了，你玩的啥？给我下一个。哎呦，你这个带不起来啊，你换了吧。行吧，你这个旧的也别扔，我推荐你去转转 APP 上换钱，他们家回收价非常高，我用了很久的 iPhone XR 都卖了2500多，还有人免费上门售货，那不出门就能把手机给卖了，感觉真的很方便啊。好，我家有好些旧手机呢。啊，行啊，对啊，会过日子了，这打算跟谁过呀？王总，你们两个认识啊？我们打小就认识啊。我在这挨训呢哈，你有点眼镜啊。哎，行了，走，签合同去啊。哎呀，弟妹，看给刘洋点绩效行不行？什么弟妹啊？女朋友竟然当着我面找了个帅气男助理。刘洋，完了，你怎么了？昨晚去酒吧吃龙虾了？不是啊，那老板他新招了一个助理。嗨，不行，也就有我三分姿色吧。哎，是你和他比起来，哎，也就差了那么一点点。哎，你是不是我兄弟？这是我们新来的同事李月，大家欢迎一下。嗯，你好啊，我是刘洋。那我叫李大壮，好，你叫狗蛋就行。来办公室办一下入职吧。嗯。哎，你可以再有点危机感啊，这小伙长得挺帅的。父亲，我可是靠才华和人格魅力吸引的老板啊。刘洋，哎，走，吃饭去。哎，好嘞，正好饿了，走。老板，他怎么在这儿？哼，生意好。哦，我们先吃饭吧，然后一会儿带你们两个去银行合作。嗯，好。不方便的时候可以先加钱。谢谢。哎呦，你真体贴啊！也不知道老板从哪招的这么懂事的助理。哦，那个我前不久刚回国，对国内的招聘也不是很了解。听别人说58同城上的工作机会多，薪资也高，就在上面试试吧。先吃饭吧，然后再办一会儿再聊了。你们先吃啊，去个厕所。啊，好。哎呀，刘洋，是不是吃醋了？我哪有啊？他不就是长得高了点儿，脸好看点儿，学的多了点儿吗？是吗？啊。好了，别生气了，公司可以招人，但是我的心里除了你没地儿了。挑战惹恼女友的第一天。刘洋，多吃点，一会儿逛街，你还得当苦力呢。你这个好吃呀。桌上那边还有吗？你吃人家的干嘛？不，他吃的这个香啊，这个。啊，我那个让老板多加蜂蜜了。嗯，怪不得。嗯。你来了。啊？你是不是有事瞒着我？我这。啊，好啊，你开始凶我了啊！行，哎，小山走，咱们去你家吃饭。啊？啊？我家？啊？中海嘴一观点一号楼一单元101啊。行啊，你刘洋，长本事是吧？嗯，对。我操，玩脱了！老板，我错了，我跟你开玩笑呢，我刚刚。给我松开！我刚买了手机，完了，你。
赶紧买个新的就是了，这个旧是不是扔了吧？哎，别扔啊！这个旧手机，我推荐你去很火的转转 APP 上换钱。他们家回收价格是真的高，我用了很久的苹果叉都卖了2500多元，还有人免费上门收货，不用出门就能把手机给卖了，感觉真的很方便。嗯，确实挺不错的。嗯，我也觉得挺不错的啊。是吧？啊，过日子还得找你这样了。世俗总要男人无惧无畏。今好像夹子音很火，今天用夹子音去恶心一下姐姐。姐姐，我们去看电影吧。哎呀，姐姐，那怎么这么不小心呢？没呛着吧？你要说那给记住了。姐姐真会说笑。那是死。哎呀，每个月都有这么几天嘛。啊？走啦，看电影去。现在？嗯。在会议室看电影。对呀、啊。那他们呢？观众啊！哎呀，那电影快开始了，嗯，来吧。哎，真不错，有在电影院的感觉。当然了，这可是坚果这十投影仪，亮度高达2400安士流明，白天也能看得清，搭配国际十大单拿音响，在家也能拥有电影院级别的沉浸式体验。哎，给家里安排一台。哎，不是，你是不是会好好说话吗？哎呦，看电影了，我们没说了是吧？嘿，你还真当是电影院？哎，对不起，我们不说了。你啊，能不能别用这个死腔说话？哇，老板好凶啊，不想我只会心疼。哎呀，姐姐你也太霸道了，保安，我数三个数，给我松开，拖走。